我们现在要从楼上欢迎下来这位贵宾呢，就是冯小刚导演。欢迎，导演好。欢迎导演。哎，导演你好。导演好。哎，导演好。我们的星辰主持。哎，导演这边。哎，请站中间。导演，弟弟有一些事情要请教你一下，请你真诚的回答他。好，来。导演，就是你不找我拍戏就算了，你还找我去唱你电影的主题曲，然后还找我去主持你的电影首映，所以种种的这些迹象都让我觉得，就是还蛮喜欢我这个人，可是我迟迟没有接到你邀请我去拍电影的邀约。马上邀约就来。你是说现在马上吗？刚下了节目。下了节目，冯小刚，我真的看透你了，你就是一个满嘴谎言的人，你就是一个说谎的人，欺骗少女，欺骗妇女。你干嘛非要缀那么一句？弟弟，麻烦你抬起头来看一下谁来了。哎呀，我开玩笑的啊。还好吗？冯导这个人就是一言九鼎，我相信等下下节目我就会接到演他电影的邀约。我们那个发行公司安排我们上《花花万物》这个节目，是一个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失策。因为我说老实话，就是我看你们的节目，我从来没有记住哪些嘉宾，我实际上一直是看的你们二位。谢谢。因此我们来上这么一个节目，基本上是这个是白上的。不会，我们一定会好好介绍。我今天会问出很多你们不想让别人知道的事情。好，我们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了小刚导演还有徐帆老师，欢迎两位同学。欢迎。肉麻。所以酸是肉麻的意思，是不是？对，有一点吧。其实我觉得这电影，准确的说，它是非常双鱼座的一部电影。对，导演是双鱼座。对，我是双鱼座，所以我们还说首映搞一个双鱼座专场。所以一定要限制星座才能进去吗？一定要双鱼座，就是双鱼座的人其实有几个特点。首先是很适合去做这个文艺的工作，是啊，敏感有热情，然后总体来说是内心是比较柔软的。所以做导演一定是很果断的人了。可是你想，徐帆是他夫人，然后在旁边听自己的先生讲，说他自己内心很柔软。你觉得徐帆有在偷翻白眼吗？应该内心翻了好几个吧。我觉得我是能够感受他的柔软的。如果我要感受不到的话，那我早就急了，因为我的脾气比他急。你是什么星座的？我是狮子座的。基地有很崇拜徐帆的一件事，就是喝酒只喝酒精50度以上的酒。对，我爱喝白酒。所以葡萄酒对你来讲太淡。不是，我不怎么会喝，就是红酒啊，因为我不懂。那你是时常喝白酒吗？我要是第二天没有什么事儿，我可以喝一点，跟朋友们在一块儿的时候可以喝一点。打圈儿，这一桌人他能打一圈儿，一个一个敬。对。你别害我了。哎，这是一种撒娇吗？这是一种撒娇吗？你别害我了。你可以喝掉1瓶吗？我不可以，其实我的酒量不大，但是我的酒胆儿大，我就想大不了就喝躺下了就完了。但是我喝实的，我也别不虚着，既然喝就高兴的喝。你这个性非常好。
我像个男的，其实。请问你们结婚多久了20年。20年啊，中间都一直这么甜蜜吗？一直就这样啊，没有什么改变。都没有看他不顺眼吗？看他不顺眼是瞬间不顺眼，一会儿又好了。我觉得是有的时候可能就是他因为事情有的时候跟我急了，我就觉得哎，你干嘛跟我急呀？就这一瞬间的时候，有的时候觉得他急得有道理的时候，我就所以那一瞬间你也不会想说你这个死人，我要跟你离婚。你本来想骂什么？对，你要想说什么就直问吧。我跟你说啊，其实啊，往往是特别不起眼的小事儿。你比如说，结婚这么多年，他一直有一习惯，他觉得这个好，他要把这个菜加到你碗里头。这很贴心啊。我说我知道我不吃，他就说你吃，我呢就会说我在我自己家里头，我不会客气的。我想吃，我自己就加这道菜了，所以我没有太小的事了。我没有加这个菜，就一定是我并不想吃。他呢，最后他会反复的动员你，就是我要反复的跟他说我不吃，最后变成我不吃。这是挺烦人的。然后呢，他可能会说。他可能会很不高兴，就是说你这完全是不知好歹啊！不是，我觉得你们两个都有问题，你们俩都有问题。好烂的故事。为什么他不吃，你还非要夹给他吃？我是其实有点下意识的，因为这个吧，我觉得我对于他太专注、太注意力集中了。这个是之前我没有小孩的时候，我觉得我的眼睛好像就是长在他身上似的。强迫症，强迫症，强迫症。对。小 S， 你喝点水吧，我看你说半天话。我就是不喝，怎么样？你要回答说，我在我自己的节目里，对，这是我的节目，我爱喝不喝干你什么事啊？完了，我过一会儿我说你喝点水吧，你开始很客气说我不喝，我连续10次说你喝点水吧，你会拍桌子说我不喝。他就是每天我去上班去，如果我要是他在楼上我走了，他待会儿打一电话，你什么时候走了？我说我就走了。他说你走你要跟我打一招呼啊，因为这个他有过几次这个对我的批评教育，所以我现在每次我都要喊他。你在换鞋的时候，戴帽子的时候，他比如说他问你那个晚上回来不回来吃饭？下午你去哪儿？反正这个在你走的这过程中，他有很多很具体的这个话。啊，基于小刚导演的指示呢，就是花万物，请看节目的人告诉我们，你们出门有没有互相亲脸颊出去，让我们知道世界上有没有人真的是这样活的。有。你们就是吗？如果我要送我老公出门的话，我就会说 ，baby， 那你们一切顺利哦，或者是还放啊，然后就会亲一下。你怎么没有像徐帆老师一样就问所有的行程？因为 I don't care。哎，我跟你讲，说小刚导演不喜欢吃外面餐厅的菜。哦。越是高档的那种请客大菜，我越不行，越没有我吃的。你喜欢家常菜？越是说哎家常菜，我越适合我。我要生猛一点，有时候要不很辣，而且我这个口重。他就是在剧组里，有的时候他吃一碗面条都可以，但是那一碗面条一定是很好吃的面条。对，有时候去5星酒店要一碗面，他们所有5星酒店拿来的面，我都能想象有多难吃。就是他除了一碗水，就是那白的面条，放了一根青菜，然后我就永远在想，我说这个他怎么能够成为一个5星酒店的厨师？他基本上是一个没有味觉的人才能做出这样的饭来。你要忙的事情已经够多了，你还要担心厨师的事？
好，这是小刚导演的新的电影呢，《只有云知道》，请到了一位我觉得很出色的女演员。那导演夫人，你会给意见吗？她什么戏要找谁来演？不给意见，我是觉得他不是我培养出来的，所以所有的东西都是他自己去摸索、去实践的，所以我觉得他不用我给予他意见。语气中，徐帆老师好像非常崇拜冯小刚导演。对我是很崇拜他的。所以如果你先生是导演，然后请这位女演员来主演，我会去现场看一下那个拍摄的氛围。你好可怕哦！怎么了？你这样就是在盯场啊！没有，就看一下，如果都 OK 的话，我就会离开。你一离开，他们就不 OK 了。所以我就赶快回来。他们这次拍《只有云知道》，徐帆有跟到新西兰去。其实我觉得天生女人就有一种敏感，可是有的时候我们这个工作性质它就是这样子的，你敏感能怎么样？不敏感又能怎么样？那这次会去是因为我们那儿每个剧组的工作人员，他不像我们在国内拍戏，我们有专门的这种送餐的公司什么的啊。老外他们做的都是西餐，他的胃非常不习惯这种饭，所以徐帆呢，基本上是他每个星期法定的休息这一天，请所有中方的这帮孩子们、工作人员要吃饭。所以团姐应该在剧组里面比你受欢迎吧？他也不光在我的事儿组，他在其他别的事儿组也是这样。他不太会明星的那一套东西。他就是在舞台上，你觉得他是一个其实很有光彩的这么一个专业的演员。是，但是在生活中，我觉得是一个跟正常人一样，泡在生活里，家长里短就是这样的。好，我们欢迎是《只有云知道》的女主角出场。欢迎。嗨，欢迎你。 Hello， 姐您好，你好。你坐。彩玉导演，樊姐。彩玉这次主演的是《只有云知道》里面的一个女主角。对，我看完试片之后呢，我就跟 S 说，我说女主角太漂亮了，然后徐弟就很不高兴的回我说，那也要看本人才知道吧。可是我们俩是不同路线呢。他有一种知识风，我会觉得很想要请他来当我的英文老师。我跟彩玉比起来有差很多吗？我觉得你们俩人各有各的魅力。怎么说？我觉得都不错呀，都很好啊。你曾经就问我林志玲还是你，现在就开始问我和彩玉，因为上次林志玲跟我那题你就没有种回答。我的答案是林志玲。你要不要再问你一次？可以啊。我比较漂亮还是林志玲比较漂亮？林志玲。好好玩。如果《云知道》这部电影我看了，真的其实很好，觉得你有哭，你有被感动，不要胡说八道。导演，你这么多年导戏选演员的时候，有没有看走眼过？就是选了一个你觉得很能演的，结果拍的时候发现他表现不出你要的东西。边演的角色有可能会出现这情况，但是主要演员都我觉得还不错，因为大部分都是专业的演员，他有一个基本的塑造能力。了解，选演员要选专业的，选车也是如此。就像沃尔沃全新 S60，专业、安全、健康，怎么选都不会错。完全是业余的演员，只有王宝强是。王宝强演《天下无贼》，我把他叫来，我说我要拍一个电影，要找你演电影。他那时候是蹲在那个北影的门口，每天等着那个
剧组一个车开过来了，拿个大喇叭，哪个组来100个群众演员，嚯，他们就去那儿，他就蹲在那儿，然后我说你最喜欢谁？他说刘德华。那内地的呢？葛优。我说我现在让他们2个人给你演配角怎么样？他觉得我在骗他，结果到真的试妆的时候，他发现真的是刘德华、刘若英、葛优，他确实是主角，所有人都是围绕着王宝强。所以他是因为那部戏红的。是。哇，跟做梦一样。所以导演，你还记得你开场的时候有答应过我什么事吧？找你演戏。你说马上。我跟你说呀，这个找你演戏，我相信小 S 演戏是会好的，因为演戏是需要智力的。小 S 跟你一正一邪的在那儿，刚才就演了多少段了。你邪我正吗？怎么可能？你怎么可能是正的？我觉得一个演员啊，也不见得演喜剧，但是他要有幽默感。我什么都没有，就是非常有幽默感。哎呀，我觉得用自己的节目逼来宾要用你演戏，这很不道德，就是你不可以再这样做。你今天看彩玉这样没有伤害力的样子，你是打算今天饶过他吗？你不要以为他看起来没有伤害力，他其实背后有很多故事。我知道啊，可是他不让我们问，对，所以我们问导演好了。我不知道导演会不会说会说什么呀？这个是要问彩玉啊。他说了不告诉我呀。你为什么不救他呢？我在电影里头给他找了一个很好的黄轩。那电影外头呢？我只关心电影里边的事儿，我不关心电影外。所以彩玉是导演介绍还是那个人自己找到你的？是我自己。那我选择跟什么样的人在一起，肯定是我自己的决定嘛。所以可以跟我们大概形容一下，他是艺术型的，还是生意人，还是什么？反正我喜欢的男生呢，就是首先第一点就是要有趣，所以他非常幽默，然后嘞，然后就要聪明，要有人格魅力，有才华。了解。我们要让彩玉松一口气，就是慢慢稳，就不用一次把人都给杀了。你知道导演跟导演夫人他们也是开始的时候是合作电影的，那时候是《永失我爱》。那时候已经在交往中了吗？对，对。所以你的择偶条件跟彩玉的几乎是一模一样嘛？因为你也很在乎幽默。我觉得幽默可能是别人看见的是幽默，但是其实真正生活中你不是很在意这个。我觉得他生活中还没有我幽默呢。他会跟你聊他身边的人其他的八卦吗？有的时候会聊。所以你们夫妻俩有聊过杨采钰的事吗？我就知道是这个问题。彩玉，我知道。你已经准备好，对不对？那你好不好奇他们两个有没有聊你的事？彩玉很稳当，你看不太出来，他不高兴了，你看不太出来。所以他现在不高兴了吗？他现在，我看不出来。我觉得还好吧。我今天有站在彩玉的立场想了一下这件事情，就是你27岁对吗？我就想说，27岁的人看一对夫妻已经结婚20年了，你会从他们身上看到一些事情，是你想象你以后的生活会有的画面吗？会有，尤其这次在新西兰拍摄，因为帆姐一直跟我们在一块儿嘛，所以就每天确实看到很多导演和帆姐之间的细节，还有点点滴滴。我觉得导演真幸福。你看到什么细节？导演像小孩一样，我觉得就是什么都不用管，对，然后所有的事情都是帆姐去照顾他。所以到了，比方几点钟要吃这颗药，他就会对。然后我记得那个帆姐就拿一个纸巾，然后包着药就给导演直接递上，然后导演就直接负责吃就好。所以导演现在是需要吃什么药啊？
不能问吧？你疯了吗？哪能在节目聊这个啊？不要问。冯小刚导演的戏呢，当然受到邀请是会觉得很荣幸，可是一定也听说过他对某一些事情很急的时候，在片场就会稍微急了一点，就会发脾气。你在片场有生气到摔东西走掉的吗？有。从拍戏这么多年，被我摔坏的对讲机很多。是对讲机收讯不良你摔它，还是说对讲机对面那个人太笨，你太气才摔它？可能和对讲机里说话的人没关系，就是现场这个事儿，可能非常的愤怒就会把它给摔了。但是我对演员从来是要，你不可能摔演员呢。不是演员很脆弱嘛。你好像很在乎天气这件事。是我记着拍黄轩骑着自行车带着彩玉的戏，当然是要那种阳光打在那个树上，那个树影落在他们的脸上，他们骑自行车的身影，这个是我脑子里的画面。但是它是阴天，就变成了是灰的，整个人也没有光彩。副导演在做这个计划的时候，好不容易有一天是有太阳，那就应该我们马上去拍这个戏。结果他先安排拍了别的，再过来拍这个。我们到那儿太阳没了，就是最后一场戏。安定的这个戏是一个多么重要的戏，我确实是杀人的心都有，就是这种。所以你是会找谁来骂？副导还是骂统筹？我会所有跟这个弄这个计划有关系的人我都会在骂。但是我有一个好处，我是这件事儿完了就完了，不会说把这个带到明天去我甚至在今天这场戏拍完了，我觉得很精彩，气就消了因为在我彻底绝望的时候，就只能阴天拍了。全片的结尾的一个镜头，他突然间那太阳从云缝里头钻出来了，赶紧拍快。但是有狗，黄轩可以马上配合，那狗不能配合呀。一遍一遍，最后啪，狗配合了，太阳没了。然后说那怎么办？就只能这样吧，收吧。导演，太阳又要出来，就是反复的，所以戏都已经结束了，你还会再遗憾某些事情哦？当然，肯定会这样。你觉得他跟我们讲那么多，是在防范我们再继续问彩玉问题，对不对？你今晚想把时间全部用掉，跟我们讲整集他怎么等阳光的事情吗？你跟他讲多少？彩玉，你怕不怕导演啊？还是挺怕的。怕吗？我觉得你今天跟他相处没在怕他。但是导演如果在现场，就尤其有对这个天气的情况发脾气的话，我们其实那个心都是悬在那里。他会骂天空吗？比如说太阳怎么还不给我出来？这种还真的有过，有过。对，应该是有对天空有咆哮。天空咆哮。我记得我们就是有一场戏，然后戏里是我和轩儿哥，然后在埋那个我们狗狗的骨灰，在大树下面。新西兰的天气实在是10几分钟换一次，所以我们一开始可能是正常的一个有阳光，然后有云彩的这样一个天气。后来过了10几分钟，突然就是狂风大作，然后就下雨了。然后下了雨完以后又雨过天晴，然后彩虹又出来了，然后导演就在远处就一直说这个天气也拍一次，那个天气好，雨来了再拍一次，所以我们就同一场戏在不同的天气下演了一上午。你有看出来他们在《只有云知道》里面有上一些故意年纪增长？有。据说徐帆你有带一些东西去照顾他们这个妆的问题。对，因为他和黄轩两个人他们都化老年妆了，捂的时间长了，他会让毛孔怕发炎。就是我的经验就是把那个芦荟胶敷在脸上面敷，这样子能够保证它不过敏，第二天再化妆的时候就好一些。了解。
可以想象做这个片子的心情吗？就是他是不是自己也会感觉到惊讶？就是20年，这个20年，本来我是想跟他说，我说好好的把朋友们叫来，热闹一下。就是我觉得我这年龄，可能很难再有一个20年，那就80了，哈。这个不见得有了，也许有哈，应该会有。然后他跟我说，我就想安安静静的，那我就给他准备了一个这个，符合你的愿望啊。对。好像2个女儿也有，这是女儿画的画。这是我60岁，我的大女儿精心的去想，是最后把我所有拍的电影全放在这60这个，好用心哦啊。就是每一个象征的物件在里面啊。因为现在这个大女儿是不是跟着导演在片场工作？对，做副导吗？她在那个北京电影学院读完这个本科之后，到纽约大学读这个电影的研究生。她回来就在我的剧组，像这一次她就是负责拍我的纪录片。所以你在发脾气的时候有察觉旁边有一台摄影机在拍你吗？对，有的时候我这嚷嚷完了，我突然发现，我就指着他，就发现他在盯着你在拍你，因为我之前跟他说了，纪录片嘛，你要记录发生的所有的事。所以你干嘛叫他走开？对，就是他应该没走开吧？对，他还是继续拍吧？还是拍。那他是一个好导演。而且画面就是这个一定会被剪进去，对干涉另外一个导演的拍摄这件事。哎，那他平常在外面跟别人闹脾气，不管是在网络上还是工作上，他回来会跟你讲他今天心情不好吗？不会，不讲。所以你会跟他讲说，以后不要在网络上跟别人吵架吗？他是主动跟人吵架的吗？他应该是讲的话惹到了别人，然后别人就找他吵架吧。对，我很呵护他自己的观点。我们都是嘴上说的时候是希望有你独特的想法，应该表达的意见或者建议。那为什么表达出来了又是另外的一种反应？我不知道为什么。所以你还是支持他勇于表达自己的意见。刚才徐帆说的一个很对，好像我们貌似所有人都希望听到说真话，可是你真正说真话的时候，其实他们都不接受。如果你说假话，他也觉得你说的是假话，但是他也不会攻击你，因为说假话很难被攻击。对，所有被攻击的人，大部分都是说真话的人。那你被攻击到现在，还愿意继续这样讲真话？对，我就最起码我别把说假话的时候演得太声情并茂，就是把假话当真话的那样动情的去说哈。所以你喜欢你自己的个性吗？他不是我喜欢不喜欢，我就是这样的。我不喜欢，我也只能这样。我现在60多岁了，留给我们的时间还有多少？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要自在的、开心的去过余下的这些年，这是很重要的。不是说跟谁去干仗去，这那个太无聊了。所以现在去片场，你感觉自己的精力还是跟以前一样，可以应付很多状况吗？那没问题。每天有一个计步器，就是说我今天我走了几千步或者1万多步，我没有算过，但是我觉得我在现场，我从监视器这儿到那个演员那儿，来回来去的，完了这一天跑的，我觉得肯定不亚于他们锻炼的那些人。更重要的是，我现在在现场，我挺有意识的去想，我要享受在拍摄现场的这些时间。我觉得如果我去世的时候是死在像李翰祥导演，他就故去在片场，那我觉得这是非常幸福的一件事。你希望死在片场？就是你等于是离开这个人世是在你最喜欢的这件事儿啊。
这是非常好的。他刚刚说他死在片场的时候，那个徐帆老师又忍不住这样握了他一下手。因为他们这次拍《只有云知道》也涉及到了类似的处境啊，两个人在一起很久，可是终究有一天，其中有一个人会先走这件事情。你有很害怕演那段戏吗？我不是我其实我哎呀，我就觉得，谢谢。我好神经病啊！怎么突然一下搞得这么激动？都他啊，他死在片场。讨厌。其实我觉得，就是拍戏这么多年来哈，我觉得有2个戏，一个是唐山大地震，一个是这个只有云知道。因为我觉得这2个戏对于我来说不是演戏，它其实是我的一种感情的宣泄，它就让我就是好多年积攒在心里头的那种感受是宣泄出来了，我就觉得，哎呀，好像长长的叹了一口气，特别舒服的这种感觉。我不是会表达，所以我只是有这种感觉。所以你是真的有一点点怕冯导比你先走吗？我其实，在以前自己年轻的时候，我无所谓谈这个问题，可是，年纪大了会有力不从心的感觉，所以就会不愿意谈。所以除了演这个角色刚好有这个对白之外，你们在生活里面就宁愿不要碰这件事。也不是，我们俩也说完了，我就会跟他拍木头，快拍桌子，拍木头，也说。所以他是很大方的聊生死的人。对。所以他刚刚这样看你哭，他会觉得以后就不要讲吗？没有，不会。我所有的东西只是我自己的，我觉得我不去阻止他任何的东西，就像他不会阻止我任何的东西一样。所以你在演那一段就是回忆你老公的那一段戏的时候，真的是很发自内心的在讲这件事，不是演的吧？是的，台词有的时候会调整，要怎么把它像我自己的话。可是你讲的那2个字“想他”，真的是把我逼哭了。啊，对，我觉得那个其实是剧本里没有的。像我就觉得，好像人物在这样的时候，他会这2句话。对不起，因为真的很感人，那两个字。我是觉得到了这个时候，我特别想把我那个内心极致的那个窗户纸捅破一下。我就觉得，如果是我就会。所以本来剧本没有这2个字。没有。还好你加了。你在你先生面前如果这样，他一定会觉得你很神经，是不是？不会啊，他就会说 ：“Baby， 你干嘛哭啊？”然后就可能过来抱抱我什么的。你有在担心这件事哦？你说我老公先死吗？有。真的？现在已经在想这件事了。对啊。是你下手的吗？我在担心要找谁。我不能亲自动手，我不想坐牢下半辈子。所以导演你自己在写那一段的时候，你有体会太太的感受吗？这个一个作家写的这个剧本啊，但是他演的时候让我觉得，哎，我也在监视器前被他的这个东西给打动了啊。你哭的时候会想要躲起来，还是说就大大方方的哭？当然是不好意思了，所以我们老跟演员说，演哭戏不要非让人看到眼泪。导演拍到我这眼泪了吗？哈，因为生活中人要哭，尤其当着外人，他是回避的，或者他使劲把头低下去，或者他就把身体转过去背过去了。你刚刚不会是故意在导演面前表现你可以哭吧？没有，我刚刚是真的是感动的哭的，而且我也没有难为情给导演，我哭得很爽。哎，你敢跟杨采钰出现在同一个电影里啊？为什么不敢？真的就是用同样近的镜头拍你们2个的特写。你是觉得我比他丑多少啊？
没有啊，我只是问你，不用这么有情绪嘛，就是他哪边掉泪，他可以控制。导演就说他不喜欢这种技术性的啊，我都是来自真感情的。那万一你哭不出来，哭不出来，导演不是说正常人哭的时候是会害羞的，我就用背演啊。看起来好骚哦！如果我现在问彩玉其他的感情问题，是不是很没人性？我觉得刚刚好啊，就是温情之后再来一些刺激的啊，这才是一个做节目的该有的流程。你上一次在你的伴侣面前哭是什么时候？上一次啊，我也蛮经常哭，所以这记不清楚。我觉得女生哭的时候，应该最希望就是被另一半拥抱住吧。如果刚刚在家里徐帆哭，导演会抱住你拍拍吗？不会，不会。我觉得这就是两个人的表现方式不一样。他会就是拉着我，所以跟我递张纸啊。我觉得这个可能拥抱拍拍背会有，如果是有朋友有亲人去世，他很伤心，我肯定会这样。对，连这你也要分那么细。但是你要说他看一电影感动哭了，我肯定就是给他递张纸。我有时候会这样，葫芦葫芦。哦，摸摸头，后脑勺，这好甜蜜哦。什么情况下要摸摸头啊？就安慰他的时候。他哭的时候。啊，就被他骂完之后，你说啊你！我觉得他一定很久不会再骂徐帆这种话了。现在这个年纪，对，现在好像对啊，现在没有了。现在吵架就是不讲话。我们俩很少吵架。现在是你比较凶，对不对？现在我比较厉害，我比他厉害。所以你凶他的时候，他就不顶嘴吗？他就不吱声儿。对。你现在凶他会凶到什么程度啊？其实我也没有说凶到什么程度，我就是比较犟一点。但是因为年数长了，大家也知道，什么样子不会伤到他，所以这些东西就是时间越长，就是两个人对对方更了解，也会更放松一点。所以你急的时候是会在他面前流露出来的吗？我急的时候也会在他面前流露出来啊。你会骂他吗？我不会骂他，但是我会不说话。你冷战可以维持多久？不超过1天吧。他很弱啊，他根本就没发现啊。他那么忙，他可能忙3天才注意到你在冷战他。但是他能感觉得到的，要不然我白冷。你要怎么让他感觉到说你现在正在冷战？就是放下杯子就不讲话，就是倒茶给他，还是说摔门摔得很大力？不，我冷战的时候就是你该吃吃，该喝喝，我跟你一起，但是我就不说话了。啊？同桌吃饭的时候也不说话吗？不说话，他只要叫你的全名，冯小刚，这就有问题了。所以什么情况之下你会叫他冯小刚？是吼出来这种说冯小刚这种吗？不会，我就是特别平静的说冯小刚，他就觉得，这个情绪不对呀。所以大概是哪一种事情会惹你喊他全名？有的时候，比如说我先急了，可能我当着外人，有的时候给你面子。对对对，但是回去之后你发现，他就会用这种方式。其实有的时候会有2天。所以他们结婚20年，然后导演就做了一件很甜蜜的事情。彩玉，如果你结婚20年，你会希望对方怎么样？惊喜吗？所以你是我那种根本不记得结婚几年呢。让你想要忘记啊。所以如果什么生日啊，还有在一起几周年，这些事都要记得吗？看心情。如果没有表现，你会告诉他说你不高兴？也会的。然后他会立刻弥补。
那也有可能会说，哎呀，这么久了还要在意这些细节干什么？徐帆现在还会在乎这些事吗？没有，我是因为一直都不在乎这些的，所以我这女的我发现记忆力啊，特别好，口不冷的就会问你说今天是一个什么日子，你就会在脑子里拼命的转今天到底是什么日子，还有各种纪念日啊。但是其实你会这样子吗？我会就是那种记得挺清楚，但是我不会说在这个纪念日上要怎么样，我不会。可是我说你会那么阴森的说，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那我不会，我就是特希望，就我们俩单独，没有任何人，我们俩单独吃个饭。但是这样的要求其实很低，但是往往就很难碰上。他过生日的时候，他的最大愿望是就咱俩吃顿饭。我呢，比如说康永说你今天晚上干嘛？我说嗨，今儿晚上这个徐帆过生日。哎，我一顺嘴就会说要不要一块儿？他说好啊。我觉得既然都叫了蔡康永了，那我就再叫一个小 S， 你愿意不愿意来？张三李四，最后可能变成10几个人。导演，你不要在这边讲这些话。我觉得你是不是没有办法忍受你跟徐帆老师2个人单独吃饭？单独2个人觉得没话吃饭，你怎么要这菜呀？谁管这个菜呀？你是不是怕那个气氛很尴尬？你不知道聊什么？不是尴尬。我对不起，我插一句嘴啊，因为我们2个是每天中午在家吃饭的。哦，那不就已经有了2个？我就是想我们俩出去，我们俩出去单独的，在那个时候有点样子，样子的那样感觉。要一个烛光晚餐的样子。对，只是样子一下，无所谓吃什么都可以。导演就不能配合一下吗？你就当一出戏演一下不行吗？没问题，没问题。我们要讲好，比方说12月20号是《只有云知道》上映嘛，那上映1个月以后，你要做到这件事情，就是陪你太太去好浪漫的地方吃一顿饭。好，没问题。我们会调查你有没有做到哦。我们俩就会坐在你们隔壁桌。哎，要不要一起？不要，他在说不要你在那边约什么约啊？今天3位来宾所讲的他们的情感状态，都会出现在12月20号上映的这一部《只有云知道》里面，大家可以各自在里面寻找到自己的情感的归属。那是一部很美好动人的电影，最近也很少看到，所以我相信大家会有很多的收获。等一下我们要看一下他们3位今天的谈话所带给我们的温度是几度呢？95度，哇！非常动人的故事带给了我们这么好的一个温度，带给大家正面的感受。那接下来我们会有一些东西出现在我们的车上，对不对？伏尔加修复车进场了，我们请来宾到车子旁边来。人生珍贵的回忆要好好的保存，我们要怎么样保存这些重要的作品，也是一门功课。伏尔加修复实验室会给我们介绍物品相关的修复的技能，通过修复让更多的物品变得更有温度。那我想家人之间的相处，用各种方式来记得那个时刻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导演的2位女儿就用绘画来表达。好，非常期待大家去观赏这一部《只有你知道》。谢谢我们的来宾，谢谢，谢谢，谢谢。我们下一次花花屋再见，拜拜。谢谢导演，谢谢导演，谢谢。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花花万物伏尔加修复实验室。那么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应该要怎样清洁或者保养家里的油画呢？今天我来教给大家。首先呢，我们可以准备一些馒头屑，把它均匀地撒在油画的表面，然后用油漆刷进行表面的清洁。油漆刷的清洁可以带走表面的馒头屑，从而带走表面的灰尘。修复物品，整理人生，在花花万物中和肌肤修复专家伏尔加来一场怦然心动的美丽人生的整理魔法吧。我觉得冯导就是看过他导的戏，也觉得他是一个特别严厉的人，就对戏的要求特别高。感觉就是对于许帆和这个冯导他们2个之间的这个夫妻关系，好像
还挺温情的，就是还比较羡慕吧，他们两个之间的关系。小袁，我一直在等你。相爱的那天，如果你回来了，以为是永远，就把这个戒指弄个地儿。分离的突然，夺走了时间。如果有天梦里出现，那时云想说，随风来生间，准备了永远，没准备再见，备好了一生，却一瞬间，风对云喊，在报晴天，那时云在说，来生再见。圣依姐，跟你合个影可以吗？好啊，快点发给我。好好 P 一 P 照片，瘦脸磨皮收下巴。啊，我最近皮肤好差，这怎么能难得到你？快来试试伏尔加绿膜。为什么？想拍出满满的胶原蛋白感，那还不快来试试伏尔加绿膜？皮肤紧致，轮廓上扬，照片再也不用修了。伏尔加，守护你的每次上镜。专业修复，贴心呵护。本节目由功能性护肤品牌果品之光伏尔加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花花世界健康之选的沃尔沃全新 S60赞助播出。Hello， 欢迎肖央还有陈志朋，他的那个神曲在我们耳边萦绕了很久。对。是好想要揍那个唱歌的人，就是您本人。肖央有一个大牌的事情他听说不试镜的，他说他试过一次被打败了，然后后来我知道他们找了，哦，那是应该的，因为有压力，跟另外2位成员竞争，比如说他们的发展怎么样，他们的发展怎么样。我也发展的挺好的呀，你的意思就是说我不红是吧？我没有这个意思。作品红过啊，像你刚才说闪光过，我觉得这个节目请的都是闪光过的人。什么意思啊？我已经被闪很久了，好吧？你觉得我身材是好的吗？特别 S， 有点胖。如果以比例来说的话，应该是这样啊。那你竟然是这样啊？陈志朋，你很爱跟别人吵架。你骂我什么就回怼什么。这世界很酷。